自贡疫苗又有好消息，台积电鸿海出手，等了7周，1000万剂 BNT 确定已经完成签约。什么时候到台湾？1000万剂 BNT 7月9号签约后开始生产，得静置抽样6到8周，最快9到10月就可以抵台。而负责空运的并不是非华航不可，因为德国原厂是由协力厂 DHL 进行国际运输，只要 DHL 合作的航空公司都可以负责运输。不只负责前端采购，连后端的物流冷链，台积电、鸿海也通通买单。这一口气可是砸下了超过100亿元。也因为 BNT 疫苗得保存在-70°C 的环境之下，外界也担心到手之后要施打，会不会让基层小诊所施打难度增高？美国的 FDA 已经核准 BNT 疫苗也可以在2到8°C 冰存1个月，医院跟诊所。甚至大型接种站事实上都可以施打 BNT 疫苗。另外，也有别于中国以及港澳地区复必泰标签，进入台湾市场的 BNT 疫苗将有全新标签，巧妙地避开敏感的两岸政治问题。至于外界最关心的疫苗价格也曝光，一剂约30美元，还得加上3美元的储存运输费用，光是一剂就要价新台币1089元。但毕竟 BNT 是目前唯一可供12岁以上青少年施打的疫苗，外界也好奇 BNT 到手后会不会优先开放给年轻族群？并不是要优先给青少年接种，是要留一部分给青少年接种，但是优先接种的顺序。还是要依据政府接种的顺位来去做。他们也在要上课的，会群聚在一起，所以给他们施打也不错的。当然，我们如果疫苗足够的话，我们应该不用考虑哪一个族群优先不优先。说穿了，当疫苗买的少、买的慢，疫苗政策很掉漆。现在蔡政府慢半拍，抢着买，最后还是民间企业联手，也才让疫苗真正直送台湾。欢迎收看蔡宇智林婉瑜台报道。请您继续锁定环宇新闻网以及 YouTube 环宇新闻频道，并且记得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接收更多全球新闻报道。